来念台语囡仔歌，好行离。大家讲各各啼，做人的囝着早起，抓扫帚去扫地，提倒布七倒椅，进学堂勤读书，敬老尊严好教师，老爸老母上欢喜，延年益寿食百里。华语解释：台语儿歌，好孩儿，大鸡公咕咕叫。做人的孩子要早起，拿扫帚去扫地，拿桌布擦桌椅，进学堂勤读诗，敬老尊贤好教诲，老爸老妈最高兴，延年益寿吃120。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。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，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，按这里进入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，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